去年七月，我们的毛小孩七七受邀参与网络剧《东马是你的毛》的拍摄，还意外被选上成为猫主角等等。于是，我们两位奴才成为七七的助理，那就跟着影片一起迎接七七猫生中的第一次吧。宝贝，宝贝，宝贝。起床了，今天杀青呢，快点刷牙洗脸，别刷牙，快点，不要怕了，我没有穿裤裤。好多胡子啊！那脸很大哎、欸，很可爱。爸爸，好，我要来不及了，快点给我。爸爸，等等，老师已经起床了。等等。等一下要去上班哦，你知不知道啊？他七点就起床在那边，想说怎么还没有要出门？哦，因为他前几天都是早班的通告日。对啊。等等，今天是杀青戏耶。妈上班了，走吧。上班了，快点。上班。今天是最后一天上班，明天只是去拍照而已。走吧，出发。太贵了。太贵了。在干嘛？每天报上报下，带着七七爬五层楼，就是奴才的工作。然后剧组真的很宠他，每天都有专车接送。每天都有车子来接送他上班嘞，他是个幸福的孩子。主角猫都有车可以搭。保安，哎，小心！这个是剧组送他的玩具，这个也是。大家对你好好，谢谢。抵达拍摄地，这里吧，对对对。嗨，导演早。今天杀青戏啊，谢谢勇敢，勇敢的攻击我的眉毛。什么什么？他说我的眉毛需要调整。你看一下你的，再看蔡凡熙的眉毛，哇，差好多。不可以这样比较。现在已经很习惯跟他相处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但还不习惯跟我相处。我觉得他很习惯你的味道哎。他现在就想要。他知道今天是最后一天要跟你那个了吗？对，我们最后一天见面，多相处一点。这个爱喝酒的猫咪，就是你们家的，你看那个肚子，啤酒肚。所以肚子的动线都会。没有错，你现在看到的就是剧组的日常，导演正在讲戏，技术组与各组别也蓄势待发。我们再来看看造型组正在做什么吧。十分钟，然后加换衣服十五，加换衣服十分钟，我录还要十分钟哦。来，等你把那个可爱哦，拍拍。今天杀青的心情怎么了？还好，没有什么想法。不是，因为还没杀青那一刻，我可能杀青那一刻我才会有想法。
在哪里哦？他的算小了，我之前折过一个半假，半假就是放空死，我每天都要多抓一个半小时。他就说我明天可以不要六点吗？我说可是只有你要折身体啊，我没办法。他说那你可以帮我告诉我说不是，很棒，跟着我们十四天的化妆师，太瘦一点了，我的很瘦很瘦，而且皮肤超好啊，谢谢，皮肤素颜上妆，发型师在跟猫玩，被猫收服的发型师，没有，是发型师家里面就很多猫。我说我有一天突然就拍完宠物生活馆之后，可能我近期看过太多各式各样的宠物了，然后于是我就梦见一个所有的动物都来叫我认养，有猫有狗有鸟，我好害怕。我觉得会实现，不是的，不是的，我好害怕。你不想养的没多吗？可以耶，就是太惊人，梦有点可怕。你说数量很多，数量马达加斯加那种数量，看，啊，好可爱。他最近要领养的，对，我要叫他包你，原子小邦尼。你有想过你拍着拍着就养了一只猫吗？没有啊。晚上的糖果是居住的，还有那个托马斯的猫，好可爱，爱喝酒的猫咪耶，它是大，就是大叔猫，对，跟这只一样，嗯，摸一下，好可爱。因为我明天在这里，小猫整个卸妆，他说人生错误，我整个人生都错。他一定很讨厌看到就是不太不会化妆的人。不会有，居民在这里要吵死。我们这里看到，那好吧，这里很好。没关系，有啊，宝贝，我们在这里有在呢。会动的，谁？来我们，就给他做。来我们 vlog 哦。啊，等一下就要闻哦，先闻闻，好，没有，先闻闻，等等，喏，看到了没有？在剧组，毛小孩最大，为了让七七自然的看镜头，奴才们可是无所不用其极的搬出各式各样的道具。吃午餐啦！今天午餐是蔡凡熙的粉丝请客，对，是小西瓜请客，因为是蔡凡熙生日快到了。啊，这样子以后如果我去拍戏，想要送你会请大家吃东西吗？啊，算算算，不要破费，不要破费。哎，等着看我吃东西。大家好，请问以后还会想要再拍宠物吗？导演费很高的话，我可以重新考虑。那你就等着如何？可能很好，可能很好，除了会投高双以外，其他都很好。而且你还会跟他讲戏。对，因为他如果不明白，他也不知道他是为什么想要这样，所以要好好跟他讲戏。你看第一个跟猫咪的老师，我真的是，而且他都跟你唱反调。机器摆在哪里，头就转那边。机器摆这边呢，头就转那边。不想养了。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礼物嘞，礼物嘞，礼物嘞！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超有诚意的，在祝他生日快乐。对哦。Birthday good。他们要让七七闻一个月没有洗的头发会什么味道？怎么了？他说大胆刁民。桌子再进来一点。我们现在呢？做的事情你就趴在这边就好，不知道。
就像鬼都会在旁边，你就在这边躺着就好。好棒哦，等等你好棒，嗯，好棒好棒。那你躺好，来我们双手。等一下哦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其他的。来，声音。拜拜。对。哎 ，Action！ 哎、hey, ，Keep rolling up，Keep rolling up。叫陆军翔。他就等等。他说他想去公园玩。现在，我们还没有玩完。这里是的。医生说的。你们要听到他才可以走掉。所以其实那个谁站很久。他才可以走掉。就是小杰。小杰站很久。OK， 等等，等等，杀青了，谢谢大家。再稍等我们一下，谢谢七七，谢谢副部长，小心坐走，好，小心坐走。茶杯也是。辛苦了，杀青了，还叫？杀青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没事没事。好，是我们女主角魏曼。嗨。怎样？你跟他合作那么多天，会担心吗？你干嘛进来啊？我一开始真的超担心的，可是你知道在第五天，就是我在杀青的前一天，他在睡觉的时候，我就一直亲他，有影片。所以你现在敢抱他？你敢？你要敢抱他吗？我觉得他应该不会抱。那你手，对。啊，所以你现在你自己本身是猫派还是狗派啊？我是狗派的，但是本登可以带回家。这感觉好好哦。瞬间变成猫派。baby， 哇，这个是咪。那我们以后就常常抱他家，抱他去找你玩喽。好。大家跟你去做瑜伽好了。不行哦，热死了。嗯。我不要，我不要辱没。好好好，带走，反正我们杀青。你对吧？但他是不是也很安心？对，他是安心的。他应该已经熟悉你的味道了。他就是在塞奶啊。对。他只是。片中干妈，片中片他最好的干妈。恭喜杀青！恭喜杀青！太棒了！等等出来，把这几天的仇报一报。等等杀青。对啊。还记得他第一天就把蔡文熙的脸给抓一下下。没错。第一天就这样，他第一天就这样抓两个。但还好，就是没有很浅的。所以现在要是我就立刻大过敏，一天就过敏。就是我如果一抓的话，我是会立刻过敏红肿的人。外面也被他抓过啊，同一个位置。现在大家终于可以摸他了，有没有？就是禁令解除，禁令解除。难怪他躲起来，感觉到他就在摸他。他说每个人摸我，刚躲起来，可以狂吸了，狂吸他。那这里面应该干嘛？是吧？没动没有。还是你要讲话口气都不一样，是不是？你变太快了吧！人家要送你，不是你刚刚杀青前不是这样口气的吧？谢谢谢谢，辛苦你了，谢谢你一直照顾我们，这很重要，谢谢让我们吃那么饱，谢谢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终于杀青了，对，我们要。十四天觉得如何？要待会回家睡一下。唉，觉得是一个很奇幻的旅程。而且我觉得你当初会答应，就是因为剧组每个人都很爱猫咪。嗯。然后开给你的一些内容跟条件，你都觉得说，哎，他们真的是对他很好。对啊，就是包括就是保险啊、看兽医啊，然后宠物沟通啊、安全的防护啊，每天的陪伴。对啊。然后就是这部影片上的时候呢，动漫是你的毛呢，应该已经。上在网络上面，或者上在某一个平台上面。对，现在不确定到底会不会最后叫《多玛斯的猫》，反正到时候这部作品应该已经上，大家可以去看。对，可以支持这部作品，然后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好，那我们就我们的复日常呢，就到这边喽，我们下次再见。